我的百姓啊，恁着听我要讲。以色列啊，我要敬戒你。我是上帝，你的上帝。我无因为你的祭司责备你，你的小节常常伫我的面前。恁袂记得上帝人，着想即个事，免伫我将恁拆碎，无人拯救。既然用感谢献做祭，就是用光我谨慎行的人，我要互伊看见上帝的救恩。即节俄罗音圣诗，圣诗第17首，着主上帝唱新歌。圣诗第17首，着上帝唱新歌，俄罗伊。着主上帝唱新歌，俄罗伊。着主上帝唱新歌，俄罗伊。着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请咱起立吟全首，圣诗第17首。主上帝唱新歌，俄罗伊。主上帝唱新歌，俄罗伊。主上帝唱新歌，俄罗伊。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主的大冠领，他的父亲奥妙，主的大冠领，他的父亲奥妙，主的大冠领，他的父亲奥妙，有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有主条马路大金走卡，有主条马路大金走卡，有主条马路大金走卡，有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万大山海出声欢喜，俄罗万大山海出声欢喜，俄罗万大山海出声欢喜，俄罗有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主要叫风雨，风变心花世界，主要叫风雨，风变心花世界，主要叫风雨，风变心花世界，有欢喜出声唱歌，俄罗伊。咱有缘徛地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罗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公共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咱同心来启应文第37篇。伫咱圣诗后面启应文的部分，第1067面，1067面，启应文第37篇，箴言23，请咱同心出声来启应。我的囝啊，你的心若有智慧，你的喙若讲正直。毋通羡慕歹人，
将来一定有愿望。我的囝着听，着有智慧，着听叹生你的老爸。着买真理，毋通卖。正直的人的老爸为大快乐。着互你的父母欢喜。我的囝，着将你的心交托我，目睭着注意看我的道路。咱三甲来祈祷。早伫地，现在伫地，将来也永远伫地全能主宰，阮的天父，阮的上帝。感谢你伫今主日的早起，引带阮同聚集伫你的圣会里。这时，阮同信的兄弟姊妹，用敬虔的心，合作对心底唱出俄罗斯歌，来称颂你的至悬、至真、至大。亲爱上主，虽然阮伫过去一礼拜久的生活中，拄着侪侪人情世事的牵绊，甚至受到对方野蛮政权借着军事演习的霸道威胁，却是伫你的眷顾扶持下，阮悠然会当平安稳当。为着安尼，阮要用心灵甲诚实来称谢你的圣尊名到永无煞。听阮的上主，伫 COVID-19 疫情渐渐好转的时阵，求你持续力上加力，伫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属下所有防疫的团队以及医护人员的中间，互因会当坚守岗位，尽职负责，来为着阮台湾早一日拄起 COVID-19 病毒的威胁，同心来努力拍拼。这时，恳求圣神感动阮遐久久无来教会聚会兄弟姊妹，互因会当紧紧转来，甲阮同心来敬拜你。求你也兴起阮的忠直同工、热烈的心志，通甲阮的各牧师同心来推动今年度计划要进行的事工，果然互干道教会教势更较兴旺，也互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高举伫阮的社区中。对安尼，会当引带侪侪人来领受福音。慈悲的上主，伫这个炎热的气候中，求你眷顾阮主内年长甲身体欠安的兄姐，使因身体勇健，元气正英。心神两者的兄姐，也求你扶持安慰。这时，阮阁要领受各牧师所要宣讲的信息，求圣神充满伫阮的中间，拍开阮逐人的心门，也互讲的、听的，拢会当得到你大大的恩典甲祝福。这时，我要用你所教示阮的祈祷文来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呢亲像伫天呢。阮的日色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恳求你听我求，主听我祈祷，主听我祈祷，听
即点咱要来享受上帝话，由咱圣歌队要来学了。耶稣调我来行天路，耶稣调我来行天路。续接咱来领受上帝话，上帝话记载伫旧约圣经撒母耳记上卷第一章19节到28节，伫咱旧约圣经291面。旧约圣经291面。
撒母耳记上卷1章19节到28节，显着，请听我来读。隔日，因早早起来，伫耶和华的面前敬拜，就倒去拉玛，到伊的家以利加那甲某汉娜同房。耶和华少年汉娜，汉娜就怀孕，到时就生一个囝，甲伊号名叫撒母耳，讲：这是我对耶和华求的。迄人以利加那甲伊的同家拢上去，要用逐年的祭祀，甲伊所下的愿献予耶和华。总是汉娜无上去。甲伊的丈夫讲：听候囡仔长恁，我就带伊上去，互伊条件耶和华，永远踮伫遐。伊的丈夫以利加那甲伊讲：照你所看做好的来行，通听候囡仔长恁，总是愿耶和华应验伊的话。对安尼，妇人人伫家内有囝。到长恁，已经甲伊长恁，就带伊三甲上示罗，到耶和华的厝，搁带3只牛犅，之伊发油的面粉，一批地酒。迄时囡仔还细汉，因抬一只牛犅，就带囡仔到以利的面前。妇人人讲：我的主啊，我指你的话命来救抓。我的主啊，前徛伫你遮祈求耶和华的迄个妇人人，就是我。我就爱得到这个囡仔。耶和华已经赏赐我所对伊求的，所以我用这个囡仔行耶和华，伊一世人行耶和华。就伫遐敬拜耶和华。煞接咱郭牧师要宣讲信息，伊所要宣讲的信息叫做“忠心献予耶和华”，忠心献予耶和华。来遐这大家平安。今主日咱是这个爸爸节的主日，所以伫遮代心在座所有的父亲或者爸爸来讲一声，爸爸节快乐！愿上帝施恩祝福伫恁的心上，特别感谢恁过去伫家庭中间的努力，真辛苦咧照顾家庭，求上帝继续带领恁头前的路线，互因恁的生活每一天拢有上帝恩典，甲恁三角地地。请咱同心来祈祷。满有恩典怜悯的主上帝，阮即时阵来到伫你的施恩宝座前，愿要领受你的话语，愿圣神通过启示来，互阮清楚知影主你的心意，献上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俗语咧讲，望主生龙，望女生凤。这一直是咱真做父母的期待。有时阵，一寡父母甚至伫囡仔未出世之前，就已经为因计划将来的出路。对于遐做医生的父母来讲，因的期待是囡仔将来大汉嘛会通做医生。对老师来讲，伊嘛是期待讲囡仔大汉会通成做老师。做一寡音乐家来讲，因期待讲囡仔大汉也会通成做音乐家。父母为着家己囡仔会通行伫因所期待的中间，所以因
对囡仔还真细汉时阵，就开始来甲因灌输迄款观念，迄款的观念是讲，互伊知影讲，你将来要成做什么款的人，即款的观念就是啦，根深蒂固，怎啊下伫即个囡仔的头壳内底。进前即个新书者的总编辑，就是张德霖牧师，伊捌分享过伊细汉的时阵，也有即款的经历，就是父母对伊的期待。伊出世以后，伊的老爸一直甲伊讲一项代志，伊讲张德霖，你还有另外一个名，叫做张医师啊，张医师啊，所以即个张德霖牧师伊的老爸就是期待讲伊大汉了后会通成做一个医生。总是伊一直拢无照老爸期待安尼去行。伊考大学的时阵，迄阵读高中的时阵老爸就问讲伊读迄个第三类组嘛，做医生但是伊既然是选文组啦，选文组的时阵，老爸讲安尼好啦，讲无法度做医生，选文组，安尼至少嘛是读一个外文系啦读一个外文系大汉会通做外交官这嘛是袂歹的头路。总是无拍算，即个张德霖牧师，伊毋是选迄个外文系，伊选迄个真冷门的叫做中文系所以因老爸感觉讲咱拢无照着我的期待安尼去行。后来伊嘛阁退一步想讲，好啦，读中文系嘛是真好啦，将来会通做老师，至少是一个真稳定，阁薪水真稳定的头路。但是无拍算，到伫落尾，张牧师伊大学毕业以后，伊既然去读神学院，一世人拢献身来成做传教者。兄弟，身为父母的人，拢望儿女会通照家己的期待，即款的选择，去行头前的路。总是到底上帝为咱的儿女安排什么款的道路，检测咱真学得了解，甚至是无法度了解。就好亲像张德霖牧师伊的老爸，原本是真详细来计划伊的人生，但是伫上帝真奇妙的带领下面，是完全偏离即个老爸的期待。咱就要相信讲，上帝为着每一个人所备办的路，是一条超过咱所想所求的路。只要咱愿意将咱的儿女完全献给上帝，上帝的确要亲自来教导因、带领因，因也会掠家己的性命来荣光上帝。伫今咱所读的这段经文是记载先知撒母耳的出世，以及撒母耳伊的老母怎样将伊献给上帝的故事。撒母耳记上卷一开始有提起撒母耳的父母，特别是伊的老爸以利加那，是一个伊是属于以法莲支派的后代，伊是一个真敬虔的人。伊的敬虔是表现伫什么所在？就是伊每一年拢会带因全家上去示罗的所在敬拜上帝。迄阵还无圣殿嘛，所以当迄个约柜互人提去到示罗的所在的时阵，大家拢会每一年一寡节期的时阵，就会去到伫迄个所在敬拜上帝。伫第一章撒母耳记上卷第一章的所在有特别记载讲，以利加那有两个某，一个叫做汉娜，一个叫做比利娜。这比利娜伊有儿女，但是汉娜伊无儿女。所以，这个比利娜伊看见上帝无互汉娜无度生养囡仔，伊就开始伫遐甲伊侮辱，甲伊踢笑，直到汉娜的心内真艰苦心，
每一摆去到寺庙去敬拜上帝时阵，应该是欢欢喜喜，但是咱看到汉仔拢是伫遐啼哭，伫遐无法度食饭。咱会当发现，即款类似的故事，嘛发生伫创世纪的中间。就是当亚伯拉罕伊的某，伊的某即个撒来，因为无法度生育，所以就安怎，伊将伊的即个女婢，就是夏甲，转互亚伯拉罕做某。当即个夏甲，伊发现讲家己已经有身啊，就开始看轻，即个撒来，可能伫遐甲伊取笑，讲你看，你就是袂生。所以，即个撒来伊的心就真艰苦，尾后就伫遐苦待即个夏甲，夏甲尾后就对撒来的面前逃走。所以伫即个圣经中间嘛是，有侪即款的故事啊，就是因为主庙，就是原配无法度生育，所以就将伊即个即个女婢，也是讲即个丈夫佫娶一个妾。因这中间就有一寡真紧张的关系。咱中国古早有一个文人叫做孟子，伊捌讲过，讲不孝有三嘛，无后为大。意思是讲不孝的代志有三款，其中无孝事是上严重的。这检测是咱中国人的观念嘛，就是讲，若是无法度有即款传宗接代的代志，无即款的行为的时阵，检测伊就是真不孝的代志，这是咱过去有即款的观念。犹太人嘛是安尼，特别是犹太人的妇人人，犹太妇人人，因若是无法度替家己的丈夫来生养囡仔，迄是真做因真大的一个侮辱。甚至伊的丈夫有可能因为即个理由，就写休书，甲伊休掉，是讲伊阁娶一个妾，来真做伊传宗接代的工具。亲像安尼，当汉仔伊知影讲家己无法度为着丈夫伊离家生囡仔的时阵，伊心内实在是承受真大的压力甲痛苦。也即款的压力甲痛苦，毋是真做丈夫的人会通理解。若无咱袂看见讲伊离家仔，伊既然遮尔无动力啊，无法度去同理汉仔的心情。伊对汉仔讲，伊讲有我减无比10个囝较好吗？我身为妇人人在座的姊妹，你也听到你的翁对你安尼讲，你是甚物款的心情？可能就是我头都离开啊！迄是一个真无道理的讲法。有我减无比10个囝较好吗？其实咱伫教会中间，难免嘛有类似即款无法度去同理的情形发生。特别是有一寡夫妻结婚久久。但是一直无法度得到上帝福音的产业，所以因嘛是伫遐真操烦。一寡真热心的兄弟，总是毋茫讲透过家己的经验，来分享也是建议。亲像讲，有人会建议讲，你看倒一个妇产科的医生，迄个医生真厚，你也看了后，可能就会通生囡仔。也是讲去食倒一贴的中药。我过去伫高雄的时阵，一个长老娘真好意看我甲牧师娘结婚一段时间，感觉讲奇怪，咱拢无生养囡仔所以就介绍阮去做营去做营一个所在看一个中医师。即个中医师阁是无健保的，拢爱自费。所以讲感觉食伊的中药真好伊就是食即贴中药了后才生一个囡仔。也是有一寡兄弟伊会建议讲伫什物时阵行房的恁可能较有怀孕的机会，也是讲会通去做什物款的身体检查，检测
对即个生养囡仔会通搁较好势。总是即款的热心，最后常常会互人感觉想要闪避啊！逐摆看到即个长辈，也是讲即位兄弟姊妹可能要过来甲我讲什物代志就惊闪甚至有一寡人因为安尼，就无想要搁再来到伫教会中间。咱知影关心真要紧无毋对，但是关心要有智慧，关心要知影同理迄个人的处境，了解迄个人伊的心声。即款的关心，才对咱所有的兄弟姊妹有帮助。咱看到哈娜因为无法度搁再忍受心内艰苦，所以伊只有去求救耶和华上帝，伊向上帝祈祷讲。伊讲上主万军会统帅，你若真正关心你女婢的苦情，眷顾我，无袂记得你的女婢，使你的女婢生一个后生，我要甲伊一世人献互上主，拢袂甲伊剃头。求人可能无法度，所以到伫落尾，只有是求上帝。也上帝个人有眷顾哈娜，当伊甲伊的丈夫当去到伫喇嘛以后无偌久，上帝互哈娜来怀孕，天后日期满足以后，伊就生一个后生，甲伊号名做撒母耳。这个撒母耳的意思就是讲，伊是我对上主求来的。咱看去犹太人的名拢真有意思，拢有代表伊背后的一个故事这个撒母耳就是咧代表讲，这个老母伊背后的故事。哈娜深知是耶和华上帝应允伊的祈祷，互伊无搁再承受袂当生囝即款的侮辱。哈娜伊无袂记得撒母耳是伊上帝祈祷求来，伊也无袂记得即个后生是已经分别做成，要献互上帝，成做伊的器具。所以天后囡仔长大以后，哈娜就将撒母耳带到伫示罗耶和华上帝的殿，将伊献互上帝，伊也伫遐下愿。哈娜伊到伫上帝的殿敬拜耶和华，伊阁去拄着即个祭司以利，就是过去伊去到伫示罗敬拜的时阵，即个哈娜伫遐真艰苦心，大声伫遐祈祷上，无出声啦伊无出声伫遐祈祷上帝，以利看着讲伊喙内伫遐一直震动，但是拢无出声调准伊食酒醉。当以利了解讲，原来伊是咧上帝求一个囝，伊嘛甲即个哈娜讲，照你的心，照你心所求的，你平安回去。所以，即个哈娜真心倒来到伫上帝面前敬拜上帝，伊就对即个以利安尼讲，伊讲先生，我确实就是以前徛伫你面前对上主祈祷迄个妇人人，我对上主求即个囡仔。伊有照我所求的互我，所以我将即个囡仔献互上主，互伊一世人服侍上主。这哈娜伊甘心乐意，无保留，将即个囡仔献互上帝，即款的举动，是毋是会互咱想起圣经创世纪另外一个故事，就是亚伯拉罕献以撒。咱知影讲以撒是亚伯拉罕真无容易，伫100岁时阵才得到的囡仔。但是上帝既然对伊讲，将伊献做祭，献互上帝。这个囡仔是唯一要继承亚伯拉罕产业的囡仔。但是上帝既然爱亚伯拉罕献伊做祭，请问，若是咱是亚伯拉罕，咱心内有啥物款的想法？这囡仔真无容易得到。既然阁爱咱去献互上帝，咱是毋是会甲上帝伫遐冤家？开始伫遐讨价还价。咱知影讲亚伯拉罕怎样甲上帝讨价还价？迄阵当上帝要将索多玛、蛾摩拉毁灭的时阵，
伊讲甲上帝求讲啊，内底有50个义人，是毋是莫甲伊毁灭？啊，45个、40个吼，啊，最后伫遐甲伊讨价还价，到剩10个啊。吼，若是照过去上帝阿伯拉罕有即款的经验吼，是毋是伊会甲上帝伫遐讨价还价？期待上帝莫遮尔啊残忍，将伊唯一真无容易求来的囡仔，莫阁收转去。然后这通过今日圣经的故事，互咱会通思考几样代志。第一就是讲，咱要怎样成做一个尽责任的父母，用信用好好来教示咱家己的儿女。咱要阁怎样会通用一寡方法来起造家己儿女的信用？当咱每一个礼拜来到伫教会，点菜牧师会提供一寡教育儿女起造信用的方法，但是重点是在于讲，咱是毋是愿意照这方法去做，或是讲当作参考，因为教育囡仔可能咱家己感觉家己较熬。虽然这方法提供互咱兄弟姊妹来做参考，最后嘛是爱咱兄弟姊妹家己来决定是毋是要来使用。但是伫咧决定要使用这方法之前，有一项代志搁较要紧，咱就要知影，咱是毋是愿意将家己的囡仔，也是讲将咱家己本身一世人拢献互上帝？咱是毋是有愿意安尼去做？咱毋是简单将囡仔终身献互上帝，搁较要紧，咱本身有愿意终身献互上帝无？对家己们的中间会通知影，敬虔的儿女绝对是出对敬虔的家庭、甲敬虔的父母。所以对以利加纳，因每一年全家去到伫示罗敬拜上帝，并且将伊所许愿来行愿这样代志，互咱会通知影，这个家庭绝对是一个真敬虔的家庭。所以因的囡仔，包括撒母耳，伊也是一个敬虔的人。有影当咱详细去读撒母耳记的时阵，就会通知影，撒母耳伊自细汉就是一个听叹上帝命令的先知，互伊甲祭司以利的两个后生是完全无共款。即个祭司以利的这两个后生，常常拢违反上帝的命令在做代志。随上当咱去看圣经的记载，祭司这个身份，咱知影讲就是上帝特别拣选的族类，因着爱世世代代伫上帝的殿内面来服侍上帝。所以祭司毋单单是爱了解上帝的心意甲上帝的命令，因犹原着爱完全委身伫所交托的工作顶面。总是伫撒母耳记上卷第2章12节的所在有讲起一件事，就是讲以利这两个后生，这两个囝是匪类，毋捌上帝。因若无照上帝命令进行祭祀的工作，甚至讲话共恐吓。经文记载是讲，当有人将这个青的肉带到伫圣殿，然后要伫祭坛顶面烧的时阵，都还未烧了。咱知影讲，迄献祭就是迄个肉拢爱烧了，然后有留一寡，就是要互祭司来做因的这个食物但是这个以利的两个后生是安怎？当迄个烧的过程还未烧了，伊就安怎赶紧用签去甲迄肉签出来。讲你若无要互我就要用抢的。所以咱看起以利这两个囡仔，真正是匪类啊！无敬畏上帝，阁毋捌上帝。所以上帝对这样事真生气，就决定将这两个囡仔除去，因为因的罪伫上帝面前不止严重，因藐视耶和华的祭司。所以上帝对以利讲：
伊讲我会为家己设立一个忠实的祭司，伊会照我的心意做代志。我会为着伊建立稳固的家，伊会一世人服侍我所选立的王。就安尼，上帝伊拣选撒母耳成做以利的接班人，重新来服侍耶和华。因为有一句俗语讲 ，like father, like son。伊的中文，咱会改翻译做是“虎父无犬子”啊。简单来讲，就是讲有好的顶一代，就会下一代嘛袂伤过歹啊。有好的上一代，下一代也不会太差。若是咱将即句话用伫信仰的顶面，咱检测会通安尼来讲，有敬虔的顶一代，才会有敬虔的后一代。撒母耳甲以利即两个后生的差别，是在伫即个家庭，因个家庭中间是毋是有忠心献互耶和华？什么叫做忠心献互耶和华？即句话无一定是咧指每一个人都爱去做传教者。即句话意思是咧指对上帝敬虔。所以忠心献互耶和华，即句话应该是咧讲，咱就爱对上帝敬虔。因为对上帝敬虔，咱看见以利加那即个家庭，伊每一年拢去到伫示罗敬拜上帝。因为对上帝敬虔，哈那伊愿意将上帝所救的后生撒母耳来献互上帝，因感谢来感谢上帝有听伊的祈祷。因为对上帝敬虔，撒母耳伫圣殿中间的服侍，毋敢凊彩，完全照上帝命令来行。也因为对上帝敬虔，促使撒母耳伫遐看见上帝废除即个扫罗做王的决定，感觉真艰苦心的时阵，伊犹原是照上帝吩咐，伫遐改立大迫，成做以色列王。你看这伫军队耶稣成做门徒这条路的顶面，咱本身是毋是有愿意忠心献互上帝？也咱的家庭是毋是嘛有愿意忠心献互上帝？咱的囡仔是毋是也愿意互因忠心献互上帝？当咱每一个主日来到伫教会参加礼拜的时阵，咱是毋是有去邀请咱的亲人、咱的儿女、咱的孙儿女做伙来敬拜？还是咱抓准信仰是每一个人家己的决定，因有选择要来还是无要来的权利，咱无度干涉。特别是现代这个社会中间，咱常常咧讲，迄个个人主义真强烈啦。咱袂当去共勉强，你着爱安怎？特别是对咱家己的儿女，咱嘛毋敢去甲伊勉强，你着安怎？免得讲得罪家己的儿女以后，结果儿女无爱甲咱讲话，也是讲甲咱的关系拍毋好去。其实伫咱的家庭中间，真要紧的就是，咱是毋是会通继续将这个信仰传承落去？有当时啊，信仰传承是需要勉强的，亲像摩西伫《申命记》第6章第60到7节的中间，有安尼甲咱教导。伊讲：我今仔日命令恁遮的话，着记伫心内，嘛着温存教示恁的儿女。咱毋是简单家己领受信仰那定，搁较要紧的是，咱是毋是有去传承信仰？也是讲，咱会感觉讲互囡仔家己去选择，因为因的自由。但是咱若无尽咱成做父母的责任，好好去认真温存教导咱的儿女，着爱行伫信仰这条路，着爱尊上帝最大的时阵，有可能
咱的囡仔有一天就来离开上帝啊！过去捌甲兄弟分享，我有侪细汉做伙伫教会大汉的朋友，到伫因高中以后，就拢离开教会，都无过来教会敬拜上帝。因为因的父母无甲因要求，甚至阮迄个时代是因为升学主义，迄个升学主义，所以父母甘愿讲，互囡仔去补习，爱当莫来教会。所以当父母安怎选择的时阵，咱来看去囡仔会安怎选择。我是较背叛啦，我安怎背叛？就是讲，我父母叫我去补习，我拢无爱去补习，我拢爱去教会。所以有当时啊，咱嘛爱去思考讲，诚做父母的人，咱去勉强囡仔，就爱行伫信仰的中间，这是真要紧的代志，免得咱将来后悔。我相信咱拢无愿望看见家己的后一代离开上帝、离开教会。既然安尼，咱就要有好的信仰典范甲见证，互咱的亲人囡仔会通来学习。咱千万毋通亲像以利的家庭，听候到伫上帝决定要甲因审判伊的时阵，才伫遐真后悔。有时阵，诚做父母的人该讲就爱讲。咱看圣经内底有真侪故事，真有意思。就是父母拢无要讲话，当囡仔做毋着代志时阵，父母一句话拢无讲。亲像大逼伊一个后生，伊竟然去侮辱家己的小妹即个代志，互伊另外一个后生看到了，真无欢喜。伊看见老爸拢无任何作为，所以伊尾仔啦起来反叛伊的老爸押沙龙，伊就起来反叛伊的老爸，是因为看到伊老爸对即项事拢无虾米款的反应，哪会无去责备即个后生，伊做毋着代志。所以圣经中间会通看起一个家庭的衰微的原因，就是因为身为家长的人，诚做父母的人，伊无认真去照上帝的话语来教导家己囡仔。所以咱常常迄读一句箴言，所教导的话语，讲教育囡仔，互因行合宜的法，就是到老嘛袂偏离。咱教育囡仔是爱用合宜的法，迄合宜法是啥物？就是上帝的话语。照伫真理来教导咱的囡仔的时阵，因到老永远拢会通行伫正路的顶面。这是诚做父母真要紧的责任。咱是毋是伫每一天的生活中间，拢有用上帝话语来提醒咱囡仔，就爱行伫正确的路顶面，还是讲互因家己去选择？你会通有家己的想法，有家己的做法。然后这想要培养健全的后一代，内心是诚做家长的人，就爱将心献予上帝。咱本身爱内心将家己献予上帝，伫生活中间爱对上帝敬虔。俗语来讲，言教不如身教。若是咱本身拢无法度有迄款敬虔的属灵性命，要怎样去培养敬虔的后一代？当咱有敬虔的属灵活命以后，才有迄个能力去引带咱的囡仔，也学习对上帝敬虔，也愿意将心献予上帝。就会记得家庭是信仰的关台啊！这前哨站，咱台语通常拢翻做是即个关台伊就是一个监视监视的所在啊！迄关台是监视的所在，看敌人有来无。所以咱伫家庭的中间，爱诚做一个关台，信仰的关台，看对敌是毋是来甲咱攻击。透过咱每一天伫家庭中间，甲囡仔做伙灵修、读圣经、祈祷，我相信上帝伊的神伫
伫无形的中间，一定会影响到咱的囡仔。上帝是一定会教导咱的囡仔，着爱对上帝敬虔。然后这将心献予上帝，将心献予耶和华，并不是一件困难的代志。只要咱是在伫讲，咱是毋是愿意谦卑顺服，看无家己，并且也委身。求圣神帮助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互咱的家庭拢会通成做一个对上帝敬虔、将心献予耶和华、荣光上帝、为主做美好见证的家庭。当咱的家庭会通对上帝敬虔的时阵，我相信咱的家庭迄个影响力就会传出去。当咱愿意将心献予耶和华上帝时阵，咱知影讲，咱的活命是对上帝来，咱得救的性命是对耶稣来，所以这是真要紧的。咱讲迄个代价，真要紧的代价。所以咱若愿意安尼去做的时阵，咱真自然，咱的性命就会荣光上帝。为主做干净，怎样将心献予耶和华上帝？咱本身真要紧，咱就要家己大心将心献予上帝，咱的家庭才有可能将心献予上帝。咱同心来祈祷。主，我感谢你，因为你的怜悯、你的疼痛，互阮会通成做你的儿女。感谢你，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互阮人生恢复甲上帝的关系。主，阮会通转来到伫你的大家庭中间，领受你对天顶所施落各种的恩惠。这恩惠原本阮真不配来得到，但是因为你疼惜阮，你愿意真心接纳阮，所以阮转来到伫即个大家庭的中间，成做你的儿女，是一件上有福气的代志。主，我也知影，当阮真心甲你结连以后，搁较要紧的是，阮是毋是愿意将心拢将家己献予上帝来做器具？做阮对你遐领受侪侪的恩惠，也对你遐领受侪侪恩赐。阮知影，你爱阮用即款的恩赐，用这个恩赐来互上帝使用。主帮助阮，互阮大心，家己愿意将心来归乎上帝。主，你也帮助阮，互阮也愿意将阮的家庭将心归乎上帝，互阮的家庭成做一个基督化的家庭，是上帝祝福的家庭。主，互阮成做父母家长的人，阮拢愿意用上帝的话语来教导阮的儿女，并且也引带因行伫上帝的心意中间。虽然这个世代一直在强调个人主义、家己的感受，但是阮知影，阮成做上帝儿女的人，阮搁较爱注重的是上帝所喜爱的事。主，互阮拢愿意负起这款的责任，用上帝你的话温困来教导阮的儿女，互因也会通知影，这位上帝，伊互阮会通享受平安，这位上帝会通互阮行伫正路顶面，
也这位上帝，互阮会通得到顶头生的活命。祝福阮，因为真看重信仰的传承，就安尼，阮的儿女也继续会通来领受对天顶来各种的福气。主帮助阮，终身拢归乎上帝，也带领阮的家庭儿女终身归乎上帝。因为有敬虔的家庭，阮要看见上帝所讲的应允，拢袂归伫空空。献上阮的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来念回应的诗歌，圣诗第382首。我的性命献予你，圣诗第382首。我的性命献予你，做你路应到一世。时刻绵日献予主，归荣光你万年久。请咱起立吟全首382首。我的性命献予你，做你路应到一世。时刻绵日献予主，归荣光你万年久。我的手爱你命令，你着我做最切人，我可也为你献，常常替你行无限。我的声音有你言，我以后路做无停，我献嘴唇来颠倒，不断福音来救人。我的志愿献予你，人全拢看你心。我的在情的小说，甘愿行你最旗鼓。我的听卡叫做传，听你也给全世间。当我立志献家己，应全归乎你。阿门。请坐，咱即点要来应答上帝的话，要来奉献，请玉芬甲做好两位执事来施献。请咱起立吟奉献的诗。
请坐。煞接咱来读咱即礼拜的金句，伫咱周报第2面会同下面咱本周的金句，咱用咱的台语读2遍，用华语来读1遍。来，我会为家己设立一个忠实的祭司，伊会照我的心意做代志。我会为着伊建立稳固的家。伊为一世人服侍我所选立的王。撒母耳上卷2章35节，咱搁来读1遍。我会为家己设立一个忠实的祭司，伊会照我的心意做代志。我会为着伊建立稳固的家，伊会一世人服侍我所选立的王。撒母耳记上卷2章35节，来用华语来。我要为自己立一个忠心的祭司，他必照我的心意而行。我要为他建立坚固的家，他必永远行在我的受膏者面前。撒母耳记上2章35节。请咱掀开咱的周报第3面有关咱本会消息，咱来看第2项咱金主日是咱的爸爸节也是咱的迄个父亲节的主日咱这礼拜咱是父亲节的主日咱教会有要赠送咱每一位老爸礼券1份来慰劳每一位尽心尽力伫家庭的老爸，并且祝各位父亲父亲节快乐。稍等下牧师会来发第3项咱金主日稍等下要举行8月份的庆生会求上主用恩典做年冬的免流，互咱每一位受请的人生的路径拢有油得地。第4项这礼拜的这个查经祈祷会拢是由咱牧师来主理，因为咱释传长老伫美国还未转来所以欢迎咱的兄弟踊跃出席参加互咱一齐用祈祷来建造合一的教会，特别伫这个时阵，咱更较需要合一来大家同心来祈祷。第5，咱下主日要举行圣礼典请咱兄弟备万心来甲咱的主同齐祷若要接受圣灵洗礼、献信礼甲小礼洗礼的兄弟请咱着爱赶紧来牧师来报名，通安排慕道班的这个课程最第6项咱下主日下晡1点半要召开小会请咱小会员会当一定着爱出席来参加。煞接有关教界消息，这项三公教会伫金主日下晡3点半要伫台北艺术大学达文西厨房举行李向恩甲蔡丽用牧师就任宣教托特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检查咱看这项消息，毋是一般咱教界消息命定这我必须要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因为三公教会是伫三重埔这三公教会真热心，对着教会开拓非常的热心所以因目前也伫咱迄个乐山园也伫遐有开拓一个聚会所在煞接咱伊即马要来台北艺术大学达文西厨房，这是咱宜安结婚的时阵咱互钟义兄甲咱妹请喜宴的所在因即马要伫遐，因看见即个台北大学即个学生甲老师因的信仰的需要所以因要伫遐来开设即个福音的要即个福音的中心伫遐所以即个
嘛是达着咱兄姐大家着爱努力拍拼的因为咱过去咱对着艺术大学佮咱附近遮的大学的即个宣教咱嘛是拍拼，结果即马三公教会因有看到遐即个需要，所以因要来设伫遮做即个福音中心所以因为李向运牧师甲蔡丽用牧师，因是本来是新北投教会的牧师因即马去互三公教会聘所以要伫遐来设福音中心这是真好的代志，因为顶礼拜三公教会的主任牧师着牧师有来甲咱小会有谈这个代志那么小会也看做真好的代志本来伫即颗礼宣教就是咱的愿望嘛所以伫遮你过去这段时间，咱常常兄姐有听到讲宣教中心，宣教中心，检采为真侪兄姐还佫无了解，因为咱设教今年已经满25周年，第一阶段咱经过去咱的牧长的努力，也互咱的教会甲咱的社区结连所以即马咱的理办公室伫咱遮，伫咱教会聚会即个即个处所真侪那么透过咱过去的社区妇女生活学院，甲社区真侪妇女结连所以咱煞接咱第二个，咱25周年了后，咱的意向是啥物？咱就是要设宣教中心，因为咱着爱深入咱的遮咱的社区，因为咱感觉咱遮的社区的人数真侪，但是因的灵命有需要咱积极来甲因培养所以咱用公部门已经第一阶段已经完成咱的任务，咱煞接着要用咱的即个甲咱的部长，或者是咱德维跟到遮的咱的社区的居民有搁较进一步的联系。那么这个联系要请因随来教会聚会，可能真困难，但是咱要用宣教中心福音中心做一个平台互因，因为本来宣教就是关系，有关系就是没关系，没关系就是有关系，就是关系的建立咱要安怎甲因建立关系？咱就是要用宣教福音中心来做一个平台，互因会当甲咱真自由的接触，然后才有法度将福音传互因。所以这点，我想这个三公教会要伫义大设福音中心，这是好代志。对咱来讲，咱兄姐表示讲，咱得搁较积极因为上帝所赏赐互咱遮尔大的禾场咱已经完成第一阶段的任务，煞接咱得爱搁深入咱的这个社区的居民的中间，互因会当灵命来得到养饲这是咱煞接得爱努力的伫遮也针对这教界消息，也互咱搁进一步的了解煞接咱台岛的事项有关集体交通到迄个教会事工，已经国家社会甲普世遮个咱也来祈祷，特别为着最近即个咱对岸即个即个歹厝边来遮甲咱干扰的代志，咱嘛求上帝来即个公义来彰显公义来彰显会当互咱会当用和平来伫遮来即块土地来生活所以咱也着为着遮个事来祈祷后壁咱搁煞接第5面有关咱的顶周报告顶周奉献的即个报告，或者是事奉下礼拜即个咱的事奉人员，咱家己来准备
即个若奉献的即个报告若有错误者吼，请咱免客气来咱的即个会计来更正吼。续接即个补充报告甲亲目介绍请咱牧师来。咱大心要来颁发即个爸爸节的礼物吼，会通邀请咱在座的爸爸会通起立啦吼，咱要来简单吼淡薄的心意吼，代表教会要来互咱的爸爸做伙来庆祝即个爸爸节吼，会通请咱在座的爸爸拢起立啦吼，毋免客气吼，好。安尼，咱请美容长老来协助。摕着就当坐落来吼，来父亲节快乐！父亲节快乐！摕着就当坐落来。坐好。来，伫遮甲每一位爸爸祝贺吼，愿上帝赐恩看顾，互恁身体勇壮健康。接续咱要举行即个8月份的庆生会吼。8月份的寿星有玉琴姐、周浩、莫师娘、香弟、个清水兄、德宏兄吼。在座的。敢若周浩吼，周浩伫外口，吼，咱嘛是共款来甲因唱即个生日快乐的歌啦吼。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主要是张生日啦吼，伊张生日吼，今日独享吼，独享咱兄弟姊妹祝福吼。伫遮来介绍咱的朋友啦吼，大先来介绍迄个。莫师娘伊自细汉到大汉的朋友吼，因做伙伫关西教会成长吼，即个范阳恩兄弟吼，范阳恩兄弟，今日特别吼来看莫师娘安尼吼，吼因自细汉伫关西教会安尼大汉吼，伊目前伊工作都比较是在中国那个地方嘛吼，在上海吼，最近是关出来而已嘛吼，伊拄仔对上海转来吼，即马拄仔出关吼，什么时候再回去？9月多吼，好啊，求上帝保守伊伫迄个所在工作吼，一切拢顺利。咱若要介绍迄个纯玲的爸爸妈妈啦吼，张乐甲张乐娘，嘿，足久无看到啊，我暑假拢会来遮，好，咱嘛有几位兄弟吼。因为疫情的中间，检采拢伫厝里较济吼，渐渐拢转来参加礼拜吼，愿上帝保守看顾吼。咱嘛爱介绍迄个彭牧师吼，即个苏瑶师母的先生甲伊查某囝吼，今日特别替咱即个下摆领吼，咱过去有来过吼，咱嘛是甲伊欢迎吼，好，其他的。今日王牧师娘无来，有代志吼。好，拄则最近有报告吼，咱下晡3点半伫即个北医大达文西厨房要举行即个2个牧师的就任吼。这检采嘛是互咱一个真大
的刺激啦，吼，是真大的刺激吼。对三重埔啊来到伫咱遮要开拓福音中心，啊，咱对去年开始有一个计划，就是嘛是要开拓福音中心吼。啊，检采可能像这咱对福音中心这个概念也无讲介清楚吼。啊，所以伫遮我有要小可来说明吼。其实这是伫4月份小会时阵，我就已经有提出，咱设立福音中心的目的是甚物？咱的目标是甚物？我引用2段经文，来做咱即个设立福音中心的真要紧的经文。第一段经文是记载伫马太福音第9章35节到第38节的所在吼。这段经文检采咱拢有真熟啊吼，就是耶稣伊行伫各乡各会社乡社的所在，伫会堂内面看见有侪人，因是安怎，亲像羊无牧者共款吼。所以伊对遮个学生讲，要收的即个庄稼真多，但是做工的人少，就爱求即个庄稼的主，找工人去做工啊，这是第一段经文。第二段经文是记载伫即个马太福音25章40节的所在。即个耶稣伫即个比喻的中间有讲起，伊将即个绵羊甲山羊分做2边。爱伫遐即个算讲学了即个绵羊因做甚物款的代志，就是因为因伫兄弟的中间上至微细的一个做伫因的身上，就是做伫耶稣的身上通过即2段经文，其实就是要表达咱伫咧设立福音中心的时阵，咱所要看到的就是众人的需要，咱即个社区埔顶的人的需要，咱是毋是看到因心内迄个需要耶稣医治，需要耶稣得到，迄款的着急迄款的重急所以咱就爱伫即个中间。拄则即个专长老嘛有报告咱若讲要邀请朋友直接来到教会，检采用迄个防备心会较强但是咱若是用即个较软性的方式来做福音的事工，检采互因会通搁较容易甲咱直接就是大心迄个关系建立起来的时阵，咱要甲伊分享福音是较简单的代志所以咱即个福音中心的宗旨就是为着要超找灵魂失丧的人，要实践咱的大使命。咱的大使命就是耶稣爱咱出去，互众人拢成做伊的门徒嘛，所以咱是要超找灵魂失丧的人。所以咱会通对几个功能来去思考福音中心设立的目的是甚物，咱的目标是甚物。第一就是讲，咱会通是成做一个交易的中心嘛。像讲，咱会通设一个咖啡厅，也是讲会通做伙伫遮泡茶开讲的所在。通过即个做伙啉咖啡、做伙泡茶，其实迄关系渐渐都会通建立起来。咱嘛提供就是一个会通看书报杂志、见证分享的所在。咱这通过一个软性的方式，甲人直接。第二就是讲，通过一寡课程过去咱的生活学院就是通过一寡课程，互社区的人会通进入到伫教会中间。这嘛是较属伫软性的部分咱会通过一寡才艺，亲像插花煮饭画图亲子的互动，也是讲长辈的照顾，也是讲客服班遮，拢通诚做甲社区的人建立关系的方式。第三就是这个油漆啦咱埔顶其实嘛诚侪囡仔啦咱有会通设置个儿童游戏区，童书阅览区，也是讲拍乒乓弄球桌游攀岩这等等，互因进入到伫教会的中间就是有机会。第四就是讲是关顾的部分，咱埔顶其实有真侪人，咱看到因是，真少有笑容，特别是即嘛嘛知影讲，咱虽然拜4拜5开放迄个社区做关怀站的事工，但是其实这中间有真侪人，是需要被关心的嘛
即摆一拢参与伫即个拜四甲拜五的课程哦。所以咱通过一寡陪谈、代祷、圣经的陪读，甲因来分享信仰。最后就是即个跳蚤市场就是讲咱会通去收集一寡二手的用品来做交换，也是讲咱将这二手用品交易了后的一寡金额，来对一寡机构来奉献。就是咱本身，咱即个交易了，毋是咱下伫教会内底使用，咱是看见什么款的机构有需要，咱奉献互迄个机构。所以通过这5点咱的功能甲目标的时阵，咱毋是一困就是要做遮尔侪代志，咱是一步一步看什么代志会通先做，咱就先做这项。这是咱会通灵活去运用整个咱即个功能的方面目的就是为着要甲社区的人接触，目的就是讲要互人来到伫教会，因是袂感觉有压力。一来就讲你着要信耶稣，可能伊感觉是压力。但是咱互因来甲伊有一寡信仰方面的分享，比如讲咱生活的分享，兼再是一个较软性的做法所以这是讲咱设立福音中心的目标就是互咱的兄弟姊妹会通搁较清楚知影讲这是咱正做教会，也是讲咱所有每一位兄弟姊妹着要认真伫即个社区去做的事工。教会存在的目的，其中一项就是爱传福音。毋是简单咱家己做礼拜尔定，毋是简单家己有团契时间尔定，搁较要紧是爱怎样传福音。一个神学家伊嘛有讲过，信仰其实就是互人有灵魂的归属，互人有灵魂的归属。咱灵魂的归属是要归属什么人？咱灵魂的归属是要归属伫上帝。所以咱通过即款福音中心互人进入到伫教会中间，互因会通知影讲，因是互上帝听，因是互上帝来珍惜的人。所以期待讲通过安尼介绍，互咱更较清楚知影咱设立福音中心咱未来的方向甲目标好，咱过来就是进入到伫咱家庭的代祷的部分咱今日为着曹璇的家庭来祈祷特别为着伊的太太庆山甲2个囡仔子涵甲子睿咱嘛为着曹炳伊即马拢是伫即个安养中心伫即个松江路的所在伊伫遐来生活咱求上帝来特别纪念带领即个家庭咱特别需要为着曹璇来祈祷因为工作的无顺利致到伊伫信仰的顶面有小可较忍心倒退特别求上帝来安慰伊互伊伫即个疫情的时代，咱知影讲有一寡生理是真歹真歹去做了真好势咱求主来带领伊头前的路站。第二，咱为着公道的事项，就是拄则有讲起这福音中心的设立，咱继续来祈祷。第二，为着咱年底9合约的选举来祈祷。第三，咱为着台湾海峡台海安全为着这样事来祈祷咱一直互咱的厝边威胁但是咱知影讲咱若是行伫正确的路的顶面的时阵咱就毋免惊吓啦特别咱若相信上帝公义会显明伫咱的土地顶面互咱无因为即款的威胁就来感觉担忧求上帝互咱伫台湾即块岛屿徛起的时阵咱看世界也开始真注重台湾即个所在咱家己若无法度去徛在的时阵，其实迄是
别人要安怎甲咱斗相共，咱拢会使不上力啦吼。所以咱大心就是咱家己爱徛在了，当咱的朋友来甲咱支持，咱才有迄个动力啦吼。所以咱为着拄则所讲的这超选的家庭吼，超平哦，然后就是咱福音中心，即个年底的选举，甲即个台湾甲咱对岸即个关系吼，会通和平吼，咱会通徛在来祈祷吼。即时阵请咱兄弟姊妹起立，为着即几项事来祷。上帝，阮伫面前献上阮的祈祷，阮上帝的心，阮兄弟，阮即块土地，阮是受着上帝的是阮祝福的所在。阮为着草坪的家庭，青山的所对，以及草坪来祈祷，阮上帝的特别来使阮看顾。阮遮所有兄弟姊妹拢会通更加热切来关心因家庭的所有物件，其实伫因心内遮主上帝，阮即时阵要为着阮教会集体来三体祈祷，特别为着8月份的受请献上阮的祈祷。感谢你过去伫年日的中间来带领保守，愿主你继续赐阮伫遮受请的家庭，也互因无论徛起伫什么所在，伫咧做什么款的代志，上帝你的稳定甲因三角伫地。阮也为着草选的家庭来祈祷，愿上帝你怜悯因的软弱，互因知影，上帝确实是真正疼惜这个家庭，也互因会通搁再一摆经历上帝的稳定教也用，做帮赞草选，互伊虽然即站伫信仰顶面有较软正，总是求你，互伊会通看见上帝你对伊好的款待，也有对这个家庭所要下一切的心意。求你保守看顾，互因每一位拢会通真心甲上帝建立关系，会通搁再一摆领受上帝所赏赐各种的福气，也为着草坪。伊伫即个安养中心伫遐徛起的时阵，上帝你陪伴伊，互伊袂感觉孤单，也帮助伊，互伊伫迄个所在也会通有真好的生活，也帮助伊伫迄个所在会通甲人有真好的接触。求你保守即个家庭，带领因头前的路站。所以，阮也特别搁再为着阮教会要设立福音中心。来祈祷，做阮是因为看见有侪人的灵魂需要互耶稣来得到，需要耶稣来医治，所以阮用这款软性的福音中心，互人会通进入到伫阮的中间，互阮来建立关系。通过安尼，阮将耶稣救赎甲疼人这款的福音
甲因分享，互有机会来成做上帝的儿女。主求你帮助阮，互阮通过每一摆祈祷，阮兄弟姊妹有更较清楚的意向，阮同心合意，为着这个事工来努力。主，阮毋是为着要做什么款的代志，乃是为着要得到更较侪人的灵魂。主，阮也特别为着年底9合1的选举，恳求上帝你来带领甲帮衬。阮知影通过选举会通选出合伫阮心意的遮的首长，是民意代表。总是求你，互阮伫选举的过程中间，会通更较健康，更较会通调整民主化的过程。是阮的主，恳求你帮助阮，互阮拢会通伫建立一个健康的选举环境。阮也特别来为着整个台湾甲中国关系来献上阮的祈祷。主，阮恳求你会通将迄款互相尊重的心意下伫阮对方中国领导者的身上。主，阮彼此拢是伫即个世界村的中间来徛立，总是阮毋是用即款威胁、暴力来互相对待，阮当是应该用尊重、疼惜来彼此款待。求上帝你帮助阮，互阮大心徛起伫台湾即个所在，所有百姓也会通徛在，无受到威胁，就伫遐忍耐行行。反正阮就要更较坚固信心，来面对所有一切的挑战。阮为着这事摆列阮的祈祷，恳求你赐阮带领阮头前的路站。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坐。金上营圣诗第390首，乌鲁天父万福本源。圣诗390首，请咱起立吟全首。吟诗煞请牧师祝祷。乌鲁天父万福本源，愿灵叫大人爱照正。乌鲁耶稣小我这番，这我中保将日万贯。回你心，俄勒乡百姓行信心，三位一体，齐心齐心。阿门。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的相通和感动，甲恁这人常常三甲伫地，互恁也愿意一世人拢委身归服上帝这款的心意，对这事直到主过来。阿门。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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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请坐，灭道必会。
咱小组5分钟了后开始吼，请咱稍等下，这12点15吼，咱开始。